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。远离颠倒梦想，就近涅槃。凡是诸佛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，故说真实不虚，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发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空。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故正在降下通天下，无影三千对横空，婴儿要想会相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复兴十念如来经，多到今年去超生。复兴来救，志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十念三等放胆不来心。要想成佛顶礼拜，常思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当无声都降下真天咒。有心执念有神通，满天手都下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
则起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蜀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七路临三地，拈花印证靠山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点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蜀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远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彭世明大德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彭世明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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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后学就导读到这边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贤贤慈悲，让后学有了愿的机会，感恩。感恩前贤慈悲。晚安，再见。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前贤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袖、各位护领的、各位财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的组长，晚安，再见哦，你们再见哦。你们再见。愿将以上诵经的一点点功德，也回向自己的弟弟赵天顺，祈愿仙佛慈悲，
帮助舍弟赵天顺往生弥勒净土无外愿，感恩上天慈悲。